只是挥一挥手，谁人敢挥出手？谁人生必经的事，就喝到几杯，没有感觉，怅然若失。镜子里面想看到人生终点，或许再过上几年，你也有着虚伪的脸。我们是为了这样才来到了世上，这里已来不及讲，每一天一年一直匆匆忙忙。你我来自湖北四川广西宁夏河南山东贵州云南的小镇乡村，我们发誓要不了不起的人啊，却在北京上海广州深圳某天夜晚忽然醒了，站在地方的灯笼，就这样过完人生。许多年前，你有一双清澈的双眼，奔跑起来像是一道曙光。想看遍这世界，去最遥远的地方，无论你有双翅膀，能飞越高山和海洋。我总是个朴素的少年，爱上一个人就是他的一生。哎，小火车来了，来追火车来了。